因当地有一条深水沟而得名深圳，因境内盛产管草而得名东莞。广信胶州各取一字是广州，因村民在塔坡岗上掘获三尊佛像，故得名佛山。为纪念伟大的革命先行者孙中山而改名中山，因位于珠江海口而得名珠海，因地处西江和彭江汇合处，因境内的云雾山终日云雾缭绕，因此得名云浮。宋徽宗赐名肇庆，寓意喜庆吉祥之时，因清远郡而得名清远，寓意清明广远。因先后设立水陆三个税官收税，俗称韶官。因是三河之源，故名河源。因避太祖夫肇庆之讳，改靖州为梅州。因潮水的往复运动而得名潮州。古代此地海滨泥沙积聚，形成沙堤，沙与鳝音相似，因此被称为鳝头。揭阳之名来源于境内的揭阳岭，原名鳝尾，后因谐音演变为鳝尾。原名真州，在北宋时期为避宋仁宗赵祯的名讳，真州改名为惠州，沿用至今。因受唐人谢混诗句“人有水木蘸清华”启发，而此得名湛江。为纪念岭南中医祖潘茂明，将这座城市改为茂名，因莫阳江而得名阳江。因地处西江和彭江汇合处，江南的燕墩山与江北的蓬莱山，两山对峙形成门户状，因此得名江门。